欢迎收看中视早安新闻，我是刘宥嘉。头条赶快先来带你掌握台风资讯。中央气象局已经在昨天针对了杜苏芮台风发布了陆上、海上台风警报。目前呢，台风暴风圈已经进入到巴士海峡近海，那么也增加了警戒范围，包含了台南、高雄、台东、屏东以及恒春半岛。那么根据最新的资料显示，第5号台风中心目前是在吕宋岛北部近海，未来有打转之后往西北移动方向的趋势。那么最新的台风动态，赶快来听气象局的说明。气象局持续针对今年第5号台风杜苏芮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我们从今天早上的天气资料来看，台风已经来到了台湾南方大概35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这个台风过去因为受到吕宋岛地形的影响，速度上有稍微减慢，而且有打转的趋势。不过我们预计未来这个台风还是会以偏向西北转北北西的方向，持续朝台湾的方向接近。因此气象局持续针对台南、高雄、屏东还有台东地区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另外，我们也针对了台湾东半部的海面、巴士海峡、台湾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提醒这些地区的民众以及航行及作业船只要特别做好防台准备，严防台风所带来的强风以及豪雨。那目前由于台风是在台湾的正南方，因此带来的是比较强劲的偏东风，所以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看到，在昨天晚上开始一直到今天，开始有大量的云系从台湾的东方移入台湾陆地，因此也对东半部地区以及在恒春半岛还有在西半部的山区带来明显的降雨，有些时候在比较明显的对流通过的时候，也会带来比较明显的短延时强降雨。像刚稍早有一个比较强的对流通过花莲的吉安，时雨量有来到67.5毫米。而今天最大的累积雨量，目前在花莲的万荣已经超过100毫米了。而由于今天这个台风它会持续在台湾的南边，因此东半部的降雨会是持续的。我们从定量降水预报上面可以看到，在今天白天东半部的降雨非常的明显，东半部包括恒春半岛雨势都是非常明显的。而另外在北部跟南部地区也会有一些间歇性的短暂阵雨，看起来只有在中部地区以及苗栗地区雨势上来说是比较少，那有时候可以看到阳光。而到了今天晚上，随着台风持续的接近，东半部的降雨会持续，而且雨势会更大。我们目前已经针对了在花莲、台东、宜兰的山区以及恒春半岛发布豪雨特报。那在屏东地区，还有在宜兰的山区也有大雨特报的情形。那根据未来24小时的累积雨量来说，在花莲以及台东地区很有可能累积雨量会达到400毫米，因此我们不排除在今天花莲跟台东这2个地方可能会有大豪雨的现象出现，提醒民众要特别留意降雨导致的灾害。另外是在风和浪的部分。风的部分的话，由于台风是在台湾的南边，而且持续的朝向西北方向前进，因此随着暴风圈逐渐的靠近，我们预计今天在台东、恒春半岛的风雨会越来越明显。在恒春半岛，在今天早上就有机会出现10级的阵风，而台东的话，在今天下午过后也会有10级的阵风出现。除了台风逐渐接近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受地形的影响，在台湾的北部以及金门风力上也是比较强的。那我们预期在沿海地区还是会有10级左右的强阵风，提醒当地的民众要特别留意。而至于在台风虽然是从南边接近，不过大概在中部以及南部包括高屏地区，目前是受到中央山脉的阻隔，所以起风的时间在今天风力还不会太大，一直要到明天台风进入台湾海峡南部的时候，在南部地区的风雨才会逐渐的增强。另外是在浪的部分，我们在兰屿的浮标在稍早已经测到了7米的浪高，台东浮标也有5米。那我们预计在今天东半部的沿海、南部的沿海浪高都有机会来到6米以上，浪是越来越强的，请民众要避免前往海边的活动。而东半部地区在今天虽然会有明显的降雨，不过西半部在背风面反而要留意过山的沉降效应导致的高温。我们今天有针对桃园到台南以及金门发布高温资讯，这些地方呢会有36度以上的高温出现，尤其是台中、彰化、云林还有金门更会有38度左右的高温出现，提醒西半部的民众在今天中午前后出门反而是要留意防晒、防中暑的天气现象。
因此，我们做一个总结，今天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台东以及恒春半岛风雨会逐渐的增强，而在东半部降雨也会比较明显，花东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豪雨出现。另外，在西半部金门反而是要留意高温炎热的情形，而在北部以及金门的沿海可能会有比较大的阵风，沿海的风浪呢也是明显的增强，提醒大家要特别留意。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说明。